花莲市老人会今天举办父亲节歌唱联谊赛，许多爱唱歌的银发族朋友精心打扮，华丽登场。而市长魏家贤也前往为选手们加油打气，并赐赠在场每一位长辈实用的父亲节礼物。市长也鼓励老大人们多参与社团活动，结交朋友，增添生活乐趣。不分男女老幼，很多人都喜欢唱歌。花莲市老人会也开办歌唱班，由专业老师指导银发族来练习唱出好歌声，并且会举办一年两次的歌唱比赛。按照我们年度计划，有母亲节也有父亲节歌唱比赛，一年有两次的这个歌唱比赛这样。因为我们本会呢也设有的歌唱班，老人家现在唱歌人口越来越多了嘛。因为你的唱歌能够、提升你的会合量啊，同时到这个场地来的话呢，也可以认识很多的好朋友，是这样子。所以大家很喜欢来。是这样子。都很会唱。大概因为我们这有专任的老师在教导。所以都很会唱。所以上面我们的会员呢，都喜欢到这里来报名参加这样子。就是我们这个歌唱班就有五六十位的学员。父亲节前夕，花莲市老人会特别举办了歌唱联谊赛，市长魏家贤特别到场为选手加油，也致赠了父亲节小礼物，祝福每一位长辈天天都健康快乐。那我们今天也谢谢我们所有老人会的干部后来举办这样子一个有意义的八八节歌唱比赛。那有非常多的组别，我们可以看到很多的长辈都非常非常开心。那在这边我们花莲市公所也跟协同社劳课一起来庆祝八八节，也致赠我们每一位长辈号一个小礼物，也希望他们在佳节的前夕都可以感到非常开心，也非常欢乐。那也再次祝福我们全天下的爸爸父亲节快乐，每一天都要健康平安。歌唱比赛分为长青组和乐龄组，共有40位的选手报名，每一位都精心打扮盛装出席，站上舞台更是台风稳健，跟随伴唱音乐唱出好歌声，也为生活增添了无限乐趣。谢吕慧欢是报道。